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王祖和，欢迎收看8月10号礼拜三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台湾倒球选手郑怡静伫2月奥运晋级8强，创造台湾女子倒球伫咧奥运比赛当中上介好的成绩。来自台南归仁的伊，也互市长赖清德昨下暗亲自前往郑怡静的厝，观赏郑怡静甲中国大陆选手争取4强的比赛。市长陪同家属。做伙为郑怡静加油打气，为着帮台湾倒球选手郑怡静加油打气，市长赖清德、立法委员陈廷辉、教育局长陈修平、归仁区区长陈碧成以及侪关心比赛状况的乡亲好朋友，大家拢守伫电视机头前，大声为郑怡静加油打气。这届比赛面对的是下伦敦奥运金牌的中国大陆选手李晓霞，争取晋级4强。比赛过程，双方的比数战绩有了真紧，也互观看的家属乡亲非常紧张。虽然最后输了比赛，但伊重感冒游完上场比赛，拼到最后一刻的运动家精神，互市长相当感佩。今天很可惜哈，虽然没有办法打败对手。但这个已经台湾有史以来在奥运最好的成绩了哈，可以说虽败犹荣。那我们今天在这边观战，一方面跟他加油打气以外，那么其实我们也很不舍得哈。昨天他连打了14局，碰到了2个削球高手哈，然后让今天的体力哈有点影响，然后那个打球的节奏上也受到影响。那否则的话呢，应该以怡静的本身的训练。应该会有更好的表现才对啊！不过他还年轻啊，我相信他未来还有很多机会为国家争光。那我们希望怡静继续加油。郑怡静这样打拼的精神，也互厝内面的人拢为伊骄傲。爸爸也表示，这是伊收到上介好的父亲节礼物。这个也是我今年88节最好的礼物，所以说我非常对我的女儿，我真的非常的疼爱，也非常谢谢我怡静。总翻来有较忝啦，谢啦。总翻来有较忝啦。啊，到向阳我，佮拄到这遮大的向因啊心啊寒，心啊寒。但是嘛是个加油嘿啦嘿啦。其实这个表现，这个表现嘛该。还好啦哈。首度参加奥运的郑怡静，这届虽然无缘分下下奖牌，但伊为台湾伫咧奥运的倒球历史上创下了上介好的成绩。台湾新闻网张伟忠采访报道。4年一度的奥运比赛，即马当积极展开。在地知名饭店为着互较侪民众会当做伙观赏比赛的状况，同时享受美味的餐点。伫咧大厅吧台区特别设立了投影的布棚，专门转播奥运比赛状况，并且推出特别制作的嘉年华战斗包，展现出巴西的热情甲活力。甲开看挂，这届在地知名饭店所推出的嘉年华战斗包，高4层丰富的配料，有意大利的香肠、美式的薄片牛肉。欧洲的烟熏鲑鱼，也有来自4个无同款国家的面包所组合而成，要互民众一喙就能食到巴西奥运的热情甲国际化的多元口感。那台糖长荣酒店特别提供了一个场地，就在酒吧的地方。那我想让这些旅客或这些家庭或这些在这边商务客人，他有一个空间可以让他们看到这一次的赛事。而我想这一次的主题最主要是在提供为中华队加油。那我们特别设计出来的一个汉堡叫做战斗堡。那这个战斗堡它蛮有一个意义，它有5层。那这里面涵盖第1层里面它涵盖的，它是从美洲的，然后也有欧洲的，也有亚洲的，然后也有台湾的。它里面有鱼、有肉、有蔬菜等等所过成的一个战斗堡，不同的口味代表的是国际。奥赛就是一种国际，所以我们讲呈现出来的，它是鱼肉，然后各国的那个的一个口味都有在这里面。那除了这些以外，
那最主要这一个分量可以供2个人用，然后附2杯饮料。那目的是嘛，出起来就是代表战斗，那为中华队加油，这是我们想提供的。还有一些造型的蛋糕，那也有棒球，也有垒球，那这些我想给小朋友增加一些乐趣。那最重要的是我们有提供一个大萤幕，这个 V8 大萤幕，我想对看起来会过瘾最主要我想大家为中华队来加油，这是我们这一次提供的一个目的是这样。当时伫咧用餐空间边啊，业者也设置了大型投影的布棚，专门转播奥运比赛状况，互民众会当一面关心比赛，一面享受美食。同时点心的部分精心设计，各种无同款球类造型，欢迎大家做伙来感受奥运比赛的热情甲欢乐。台南新闻网之后张伟忠采访报道。即马全台湾的宝可梦热潮不断，在地传统饼店古来发顺应游戏公司的设计理念，制作创意的精灵球碰饼，鼓励大家会当到安全的庙埕耍宝可梦，佮会当拍卡兑换限量的精灵球碰饼。传统的碰饼拄着即马台湾上界流行的宝可梦，就出现了即个有够古锥的精灵球碰饼。这是府城百年老店古来发所创意发想的，将传统的碰饼对加入乌糖原料，用心底落平，画上基本的图样，最后佮依照精灵球的造型，用日本原装进口的安全使用原料，一笔一画慢慢画出来，实在是趣味、安全又个好食。我们这个球是分3个阶段去着色，我们会先打个初稿，然后我们会先画上红色色素，之后我们进烤箱烤完之后，我们再补上黑色的色素，画出它中间的圈圈跟旁边的线条。那我们使用的色素是卫生局核可的，它是安全无虞，所以可以使用的。业者会有这款的创意发想，是因为侪民众来到古来发店门前的开基天后宫补充精灵球。煞无进入去庙林行看的，互因感觉失去这个游戏原本的意义，所以才做出这款的碰饼，希望大家除了耍游戏，也要注意附近好食好耍的所在。我们现在在路上实在是看到太多人在玩手机，然后不看风景，然后觉得很危险，然后所以我们就刚好画了这个宝贝球，然后想让大家去关注说，其实你可以玩得很开心，然后你也可以注意你身边风景，然后也可以发现其实整个路上有非常漂亮的古迹可以让你到访。那我们会想说，呼吁大家可以安全的玩宝可梦这样子。这款精灵球碰饼无买卖，全部拢是限量赠送。民众只要到开基天后宫庙埕安全耍游戏，并拍卡，就当免费领取。百年老店古来发的新创意，不但对着潮流，也互宝可梦这个游戏更加有意义。台南新闻网张伟忠采访报道。休困一下，马上回来新闻现场。我的心随着爱启程，前往有你陪着的地方，无论是哪个方向。我的心随着爱启程，前往有你陪着的地方，无论是哪个方向。打开一本书，每页在发亮，文字变鱼儿，游在大海洋，充满了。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非读不可》，台南爱读册。台南知名购物中心伫咧热天的时刻，特别以畅快凉夏季作为主题，邀请侪乐团歌手要甲民众同欢，互大家一面听音乐，一面食美食、配美女。现场也阁有手机充电的插座，互民众伫咧耍宝可梦的同时，嘛免惊手机无电。
有一阵拉美舞者带着热情活力的舞蹈来为购物中心的畅快凉夏季记者会开场，也宣告着8月12到14连续3个月活动将要展开，到时将要互民众一边听音乐，一边配美女，而且搭配宝可梦的热条，现场佫将提供24个手机充电插座，互民众会当一边掠宝。大概我们8月12号到8月14号，这几天我们会做宝可梦。那当天我们在户外的时候有做一个就是说你手机假设你抓宝抓到没有电的我们也提供手机免费充电站让玩家可以充宝、喝宝、吃宝，然后再抓宝所以说今年的最大的话题就是大家都知道宝可梦是目前最夯的，是全世界都在流行。那我们趁这次就是说啤酒节这个机会我们也结合宝可梦这个活动那我想大家很期待又有音乐可以听又有啤酒可以喝，然后又有音乐和艺人表演所以说我想这个礼拜我想在台南是非常精彩。同时，伫活动期间，全馆消费满100块，对当享有美女买1送1的优惠，限量100元。欢迎民众伫购物的同时，也做伙到1楼的户外广场，感受热情的夏天氛围。但新闻站上林根采访报道。伫台南经营55档的知名饼店，今年中秋节除了推出超人气的蛋黄酥甲广式月饼以外，佮首次佮来自大阪的美食插画家山崎达也合作，推出2款合作有趣佮记忆的画饼礼盒，要互大家伫咧中秋节来台南佚佗的时阵，充分享受到旅游的趣味，创造美好的记忆。在地知名糕饼店今年的中秋月饼，特别找来台版的美食插画家山崎达也来设计的盒仔。将台南真侪知名的景点透过插画来呈现伫盒仔顶面，就是希望公司在地化经营的理念以及好食的糕点，会当透过月饼礼盒来传达到世界各地。山崎先生他有为我们台南画非常多的画作，那不只是画作，所有的建筑啊，跟所有的历史，他都非常的喜爱，也非常的关心。那刚好跟我们公司想要在更加的在地化有很深的连结，所以我们就是去问说他可不可以跟我们合作。那本来以为不行的，所以其实我们很紧张，我们想说我们是不是还要特地跑去大阪跟他说拜托你一定要就是跟我们合作。结果2分钟他就说好啊，所以也非常的幸运，我们这一次可以跟山崎兄妹合作。那希望这是一个很好的开始，那也可以让我们的东西可以不只让台南人，可以让世界各地的人借由山崎哥哥的画，跟让我们台南的好跟台南的美可以继续发扬光大下去。因应现代人介意求新求变，月饼礼盒唔那只是规盒一种口味，而是有真侪种的搭配方式，互民众会当自由选择。而且只要伫9月2号进前预订，可以当享有优惠的折扣，提供民众中秋送礼的一项选择。但新闻站山林根采访报道。热天一到，袂少民众拢是手中一杯饮料，或者是食冰来退火。不过，医师表示，食甜的物件容易互喙内变做酸的环境，佮加上只有洗喙无用牙线，更加会提悬皱起的机会。所以，学习正确使用牙线，才会当达到清洁的效果。伫齿科的门诊当中，有部分的民众虽然平常时有洗喙的习惯，不过却因为无搭配使用牙线，产生牙菌斑，长期落来会造成皱起。所以医师提醒，2种工具拢爱同时使用，才会当清洁喙齿旁的细菌。
就大家好像就是刚才讲的都是刷牙而已。那刷牙要想说哦，我就是刷牙齿。可是其实我们刚才有看到这种模型，就是靠近牙龈的地方啊、牙肉地方最容易藏污纳垢。那牙刷其实要刷到一半放牙齿，一半放牙肉，但斜45度，上面朝上，下面朝下去刷。再两颗刷个5到10下，内侧外侧咬合面。我相信这个没有刷个3-5分钟，至少1-2分钟也是要的啦。那当然电动牙刷是会比较快一点，它其实效果是跟手动牙刷差不多，但是就是不要忘记它牙缝都还是没清到，所以牙缝一定要用牙线或是牙尖刷去清洁。那这些都是工具，重点就是刚才讲的这些正确的洁牙方式还是最重要的。但因为牙线的使用比较复杂，也就是民众较袂晓使用，所以选择起头也就是牙线棒来代替。不过医师指出，比较之下，牙线的清洁效果也是较好。对，就是牙签，就是它其实它只能把大块的食物残渣剔出来。那老实说，它很容易戳伤牙龈，那叫细菌，就是牙菌斑还是粘在上面。老实说，没有清洁的作用，还很容易受伤，所以不太建议使用牙签。那牙线棒，很多人说，我觉得比较好用，就是我们也是千辛万苦，每次都跟他说要用牙线才能清得比较彻底，因为它才能崩解嘛，把这个两边的面把它清干净。那牙线棒就小小的，而且它那个塑胶旁边就会容易被卡到，尤其后牙、脸颊，大家如果回去试，真的我觉得后牙还蛮难清的啦。但是只能说聊胜于无啦。如果他说真的都没用，那有用牙线棒，至少还是比没有用好一点这样子。医师提醒，每一天早顿以后，甲暗时要困之前，上好拢爱有食完物件就洗喙的习惯，而且定期半冬回诊检查，互医生洗喙齿，才袂错过治疗的时机。但新闻加上王子豪采访报道。随着医疗进步，国人平均寿命延长。台湾渐渐面临高龄化的社会，也凸显长期照护中心的重要性。不过，根据研究指出，照护中心的长者因为长期使用导尿管，佮合并真侪慢性疾病，所以泌尿道感染的机会比一般老大年人加出3倍至5倍。若无适当的治疗，恐惊会引起败血症，提悬死亡率。被安置伫长期照护机构的居民，随着年岁变大，器官退化、甲免疫功能降低，再加上长期抗得了讲，以及有多种的慢性疾病，亲像糖尿病、中风、失智等等，所以泌尿道感染的机会比起一般老大人是加出3到5倍。因为长照住民他的泌尿道感染大概是一般老人的大概3到5倍啦。那当然是这些住民其实毕竟都是老人，那不过他们就本身就很多有多重疾病啊，又常常是因为中风卧床。那当然是有些病人是有放了一个导尿管，那这个感染的机会就比一般的老人会高蛮多的。透过尿的变化，会当观察是不是受到感染，而且也有可能会合并发烧、高尿、血尿，甚至是意识改变以及感觉会喘。这时阵就要进一步采取尿的培养，来作为用药的参考依据。我们通常的话就是要去考虑病人有没有临床症状。那如果说一个住民他已经跟你说我解尿疼痛了，那这个就很明确的一个临床症状。那当然有些人就会用发烧表现。那发烧可能合并其他，像说解尿或者是频尿、解尿疼痛这种，如果这样也可以当做诊断。那有些住民其实表现不是很典型的，他可能就是会用意识比较不清楚。有些人可能就是像说他的血糖本来是控制很好的，那突然血糖为什么不稳定啊？那功能变差，本来可以起床行走的，突然要卧床在那边躺着，变得比较虚弱，这个都可以让我们怀疑说他是不是有合并一个泌尿道的感染。医师指出，有泌尿道感染的长期照护机构居民，大约有1成会并发败血症，和整体死亡率增加8%到23%。所以除了尽量莫用导尿管以外，也当靠满月眉当中的处罚清素来进行预防。但新闻站山林根采访报道。新闻最后，赶快来关心气象。明仔是济云短暂顺雨，或者是雷雨的天气，温度28度至33度，落雨几率4成，海面平均风力4级到5级，上大阵风8级。
感谢你收看8月10号礼拜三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王祖和，咱再会。